ことを歌うぞ。タラタラトントロトントロロ、不是那个龙吗？然后这首歌其实是用 Totoro 里面的一些寓意，然后写成了每一个主歌段落的第一个句子，后面都是我自己的故事。至于是什么故事呢？这个故事很深很深，我只希望我给大家日文不要唱错。因为我们的叶老师是日本人，还唱错就好笑，然后还很会日文的人。那这首歌歌词呢，我有先问过我之前的日本室友，就是我跟他说我想要表达什么意思，然后包括就是我应该要用就是有礼貌一点还是没有礼貌的说法，他们就是尽量的帮我表达出来，然后但是我有时候为了要符合那个歌词的音节，但是也要有一些自己比较台式的唱腔。对，那这首歌叫偷偷的，我希望大家会喜欢。温度中还有一起相见。
前